美国国会参议院在11月19号的下午一致通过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同时通过的还有一项法案，禁止美国产催泪弹等武器销往香港。两党参议员发言表示，美国不能对香港坐视不理。 美国参议院11月19号下午一致通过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有49位两党议员联署。 As a result of that agreement, the United States has treated commerce and trade with Hong Kong differently than it has commercial and trade activity with the mainland of China. But what's happened over the last few years is the steady effort on the part of Chinese authorities to erode that autonomy and those freedoms. What China's really pushing for in Hong Kong is moving from one country, two systems, to one country, one system, the Chinese system. 参议院民主党领袖舒默指出，这个法案也向中共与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传递了一个讯息。The Senate has just sent a resounding message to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and President Xi that the United States stands with the democratic protesters in Hong Kong. You cannot be a great leader, and you cannot be a great country, and the Chinese system will either change or fail. 美国众议院上个月已经一致通过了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两院的版本稍有不同。这次参议院的版本要求，在法案通过的180天内，美国商业部、财政部和国务院等部门向国会提交评估，审视香港是否仍有足够的自治，得以享有美国给予的特殊待遇。 另外，美国总统也要在180天内提交一份名单，列出侵害香港基本自由和人权的人，并制裁他们。制裁措施包括冻结被制裁者在美资产，禁止其获得入美签证或撤销现有签证。之后，这些对香港自治和自由度的评估报告需要每年提出。旅美时事评论员唐静元表示，这个法案对中共政权和中港官员个人有震慑作用。 因为法案规定呢，它每年美国都要对香港的人权和自治状况进行评估，如果不达标呢，美国就将取消香港的优惠关税地位，那么中共将有巨大的经济损失，以及失去一条很主要的获取西方技术的通道。此外，美国参众两院都是全体一致通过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唐靖远认为这传递出清晰的信号，就是美国已经基本完成了美中关系的重塑。 而且这个法案的通过，它等于做出了一个将人权和经济估的标准示范，也就是说，美国今后不可能再对中共肆意侵犯人权保持沉默，或者说是口头说说，而是将会以实际的制裁来进行回应。按美国立法程序，接下来参众两院需要协调出一致文本，递交白宫，由美国总统川普签署后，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才会成为美国的法律。 法案通过后，中共外交部爆料如雷，声称美国是所谓的干涉中国内政。新唐人事事关心节目主持人肖明在法案通过后，立即采访了法案提起人共和党的卢比奥议员。然后他就说：“我们做的事情不是干预内政，因为这个刚刚通过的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它是一个美国的国内法，这是我们处理自己的事情。那我觉得今天的美国的这些政界人物，他们对中共的态度和30年前是不一样的，是更强硬的，对中共的认识也是更清楚的。”当天，美国参议院还一致通过了另一项禁止向香港出口防爆装备法案，禁止向香港警察出口特定军火。 包括催泪瓦斯、胡椒喷雾、橡胶子弹和电击枪等镇压示威者的装备。